老公竖起大拇指的8道经典家常菜做法。第一道，红烧排骨。很多人把排骨买回家就知道炖汤和糖醋，孩子都吃腻了。今天这个做法你肯定没见过，而且还更好吃。剁好的排骨撒少许盐，用清水泡半个小时。你看这些血水都是腥味的来源。然后在冷水下锅，加料酒焯2分钟，切记一定要用热水清洗，用冷水会使肉质变柴，久炖不烂。油热倒入冰糖，炒至枣红色，倒入排骨，翻炒至上色。我每天分享都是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，以后不会随时都能找得到我。再放姜片、八角、香叶、干辣椒、生抽、蚝油，倒入101度的开水，扣盖炖40分钟，最后放点鸡蛋，1勺盐，大火收浓汤汁，撒上蒜苗即可。这样做的红烧排骨软烂入味，孩子非常喜欢。第二道，牛肉汤。如果你家孩子身高比同龄人矮，那你一定要多做这个牛肉汤，营养丰富，孩子非常爱喝。10块1斤的牛肉切成小块，清水中加1勺盐，放入牛肉浸泡10分钟，可以很好的泡出血水和杂质。然后冷水下锅，加高度白酒去腥，烧开撇去浮沫，一定要用热水清洗，这样肉质才不会柴。然后转入砂锅中，加葱姜，适量开水没过牛肉，扣盖炖59分钟，再放入白萝卜，继续炖10分钟。出锅只要加盐、胡椒粉，撒上枸杞和香菜，这样炖的牛肉汤鲜味美，肉质鲜嫩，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三道，姜葱鸡。把鸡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瞬间变成一道经典美食。准备半只不太老实的，表面撒点盐，里里外外涂抹均匀，铺上姜片，水开上锅，大火蒸20分钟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灵魂酱汁。碗里放沙姜、红葱头，浇上热油，激发出香味，放2勺生抽，1勺香油，搅拌均匀，淋在鸡肉上就可以开吃了，鲜香滑嫩，一周吃5次都不腻。第四道，豆腐酿肉。没想到2块钱的豆腐这样做比大鱼大肉还要好吃，很多人都没有做过，也没有吃过。首先肉末中加葱姜、料酒、盐鸡精、胡椒粉、生抽，用右手搅拌至粘稠，豆腐剪去一角，掏空它的内心，将肉末轻轻压紧，有肉的一面下锅煎。每天分享1道实用的家常菜，关注我，让你的家常菜丰富起来。煎至表面金黄，就将这个熊样就好。调味加耗油、生抽，1碗我家的清水，咕嘟5分钟，用水淀粉勾薄芡，最后撒上葱花即可。豆腐吸满了汤汁，一口一个太过瘾了。第5道，小炒肉。我猜你一定想不到，就这么简单的小炒肉，简直是很感谢。炒出香味后，倒入肉片，快速的滑散，炒至变色，再放入香菜，调料只放盐和胡椒粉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家里有老公的一定要学会。第6道，白灼虾。10元2斤的大虾倒入锅里，焯变色捞出，剪掉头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2只，记不住的可以截图保存。搅拌均匀后淋入盘中，放葱丝、辣椒丝，然后锅热油即可。这样做的肉质鲜嫩又好吃，快收藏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韭菜炒腰花。5块1个的猪腰去掉腰骚，然后再切成腰花，切好后加适量的啤酒，给它抓拌均匀，这才是炒猪腰不腥的关键。再用清水洗干净，挤干水分。我每天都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您要是喜欢就点个关注，哪天想吃的时候随时可以找到我。然后加胡椒粉、生粉抓拌均匀，再放点食用油，炒的时候更容易散。碗中放2勺生抽、半勺老抽、1勺蚝油、一丢丢盐和淀粉，3勺水搅匀调成料汁。油热下猪肝，开大火炒至变色，再放姜蒜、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倒入调好的料汁，翻拌均匀，最后放入韭菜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韭菜腰花，下酒又下饭。第8道，青椒炒肉丝。里脊肉切片，再切粗粗的细丝，加葱姜水、生抽、老抽，抓拌吸收至全部水分，再加1勺红薯淀粉，抓拌上浆，淋上食用油锁住水分，油热下肉丝，滑散炒出盛出，另起锅将蒜炒香，倒入青椒，加1小勺盐，炒肉丝的汤汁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下饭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，方便想吃不会做的时候可以找到我。炒至断生下肉丝，1勺生抽调味，大火炒香炒均匀即可。快手拥抱